村里修路拆迁，每家80万，整整齐打到账上。我家因为地界问题被踢出名单，邻居拍着我肩膀：“兄弟啊，这运气没谁了。”他转头就开着新提的车，在我家门口按了3声喇叭。我站在门口看着这栋破旧的房子，没说话。当晚我就联系了推土机，3天内把房子夷为平地。全家人都以为我气疯了。需要征收咱们村东头这片宅基地的事儿，现在补偿方案下来了，每户补偿款80万。轰的一声，人群炸开了锅。80万对这个小村子来说是一笔想都不敢想的巨款。现在我开始念名单，念到名字的，明天就去镇上签合同领钱。一个又一个名字被念出来，我的心也跟着提到了嗓子眼。我家的老房子正好就在这次规划的红线里，我心里盘算着拿到这笔钱就能给儿子换个好点的学校，再把欠亲戚的债还上。然而张富贵念完了最后一个名字，却直接放下了手里的喇叭。好了，名单念完了，恭喜大家！村长，是不是漏了？怎么没有我家的名字？哦，周阳啊，你家的情况比较特殊，上面工作组下来勘测的时候说你家的地界有问题，你家和旁边王浩家有纠纷，所以这次拆迁暂时不把你们家考虑在内。地界纠纷，那都是老一辈的陈年旧事了，早就不提了。我扭头看向不远处的王浩，看到我的目光，他咧嘴一笑，那笑容里全是幸灾乐祸。兄弟啊，你这运气真是没谁了，别太难过，说不定下次修路就轮到你了呢。就是不知道下次得猴年马月了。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一句话都没说。当天下午，王浩就去镇上提了一辆崭新的黑色轿车，直接开到了我家门口。他用力按了3声喇叭，那声音刺耳又嚣张。我站在院子里，看着那辆新车绝尘而去，卷起一阵尘土。我沉默了很久，然后掏出了手机。作孽呀，这真是作孽呀！住了几十年的老房子，怎么就我们家被单单拎出来了？妈，您别急，周阳会想办法的。这王浩也太不是个东西了，肯定是他在背后使坏。可人家是村长家的亲戚，咱们拿什么跟人斗？这80万就这么眼睁睁的没了，我这心里堵得慌啊！妈，别哭了，钱的事我会解决。你解决？你怎么解决？你去镇上闹吗？人家一句话就把你打发了。我不闹。我越是平静，文静的心里就越是不安。她了解自己的丈夫，他不是个轻易服输的人。可这次的事情明摆着就是个死局。夜幕降临，隔壁王浩家灯火通明，院子里摆开了好几桌，猜拳声、劝酒声混杂在一起，像一把钝刀子，一下下割在母亲和妻子的心上。浩哥现在发了，可不能忘了兄弟们。忘不了，都忘不了。过2天我再换辆好车，到时候带你们去城里兜风。哎呀，你们小点声，隔壁还听着呢，人家没拿到米正烦着呢。咱们这么热闹，不是往人家心口上撒盐吗？哈哈哈，嫂子说的对，倒霉蛋的自尊心，咱们可得照顾着点儿。母亲气得浑身发抖，抓起一个扫帚就要冲出去。我跟他们拼了！这帮欺人太甚的王八蛋！妈，别去，跟他们计较，掉了自己的身份。我扶着母亲回了屋，又安抚了妻子几句，然后一个人走回院子。我看着自家斑驳的院墙，看着老旧的屋檐，几十年的记忆都在这里。我曾经以为邻里之间抬头不见低头见，总有几分情面在，直到今天我才彻底明白，在巨大的利益和人性面前，那点情面薄得像一张纸。我掏出手机，找到一个号码，拨了出去，电话很快被接通。哪位？是李经理吗？我是周阳，对，之前联系过的。我想跟你确认一下拆房子的事儿。明天一早你们的推土地能到吗？第二天，天刚蒙蒙亮，整个村子还沉浸在睡梦中。一阵低沉的轰鸣声由远及近，打破了清晨的宁静。谁啊？一大早的？啊！这是要干啥呀？这是要拆谁家呀？推土机在所有人的注视下，一路开到了我家门口，然后停了下来。杨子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李经理，就是这里。周先生，按照约定，拆除这栋房屋，工期3天。您确认一下，没问题就在这儿签字。周阳，你小子是真牛，这是破罐子破摔了是吧？没钱也不能这么折腾啊！把房子拆了，你们一家老小睡大马路去？不能签，这是咱们的家呀，拆了我们就没地方去了。周阳，你冷静点，有什么事我们一起商量，别做傻事。妈，文静，你们相信我，我没疯，咱们还有别的地方住。说完，我不再犹豫，刷刷几笔在合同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可以开始了。我拉着母亲和妻子退到了安全距离之外，看着那栋承载了自己童年和青春的老房子，我的眼神里没有一丝波澜。准备，开始。拆。几个工人立刻开始在周围拉起警戒线，推土机发出巨大的轰鸣，缓缓启动。
一声巨响，巨大的推豆狠狠地撞在了大门上，那扇饱经风霜的木门瞬间四分五裂。看到这一幕，母亲不禁眼前一黑，嘴里喃喃道：“我的家。”妻子紧紧扶着母亲，脸色苍白如纸，无助地望向我。她的丈夫在此刻显得无比陌生。疯了，真是疯了！周阳，我看你晚上睡在哪儿？周阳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胡闹！村长，我处理我自己的房子，不犯法吧？村长被我噎了一下，脸色有些难看。他哼了一声，甩手走到一边，跟王浩站在一起，冷眼旁观。推土机的轰鸣声持续了整整1个上午，那栋承载了周家几代人记忆的老房子，在一片烟尘中被一点点夷为平地。家没了，没了。妈，家还在，有我们在的地方就是家。随后我拦下了一辆路过的出租车，我扶着母亲和妻子上了车，回过头，最后看了一眼那片废墟，还有废墟旁王浩那张得意而扭曲的笑脸。我带着母亲和妻子来到了提前租好的出租屋，这是个很小的一居室，家具陈旧，但打扫得很干净。这里是……我扶着母亲坐下，给她倒了杯水。我前2天刚租的，先在这里住下，委屈你们了。妻子看着我，嘴唇动了动，想问什么却又问不出口。杨子，你跟妈说实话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把房子拆了，我们以后怎么办？就一直住在这租来的小房子里？妈，文静，你们再信我最后一次，给我1个星期的时间，1个星期后我会给你们一个全新的家。我拆房子的事像一阵风迅速传遍了整个村子，成了全村人茶余饭后的笑柄。周家那小子拿不到拆迁款，气疯了，把自己家房子给推了。可不是嘛，现在一家3口跑到镇上租房子住去了，真是造孽呀！你说他图个啥？图一口气？这下好了，里子面子全没了。王浩无疑是这场舆论风暴的中心，他每天开着新车在村里兜风，见到人就宣传我的光荣事迹。我跟你们说，那天我就在旁边看着，推土机一响，他妈当场就吓晕过去了。那场面真是可怜又可笑啊！而我家那片废墟也成了村里的一个景点，时常有人前去围观，指指点点，说上几句风凉话。对于这一切，我一概不知，也毫不在意。我每天天不亮就出门，天黑了才回到镇上的出租屋。第2天一早，施工队再次进场，他们没有清运废墟，而是开来了更大的机器，几台破碎机同时作业，把那些砖石瓦砾全部打碎，然后压路机将这些碎石来回碾压。原本一片狼藉的废墟，很快就变成了坚实平整的地面。这是要干嘛？不盖房子压这么平干什么？不会是想种地吧？这地压得这么实，能长出庄稼来？我看他是钱多烧的，拆房子花一笔，平整场地又花一笔，我倒要看看他还能折腾出什么花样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工程进度飞快，工人们在平整好的场地上铺设钢筋网，然后一辆辆搅拌车开了进来，将混凝土均匀地倾倒在钢筋网之上。整整2天时间，我家的那块宅基地被一层厚达30公分的混凝土完全覆盖，变成了一块巨大、平滑、坚固的灰色广场。村里人彻底沉默了，他们想破了脑袋，也想不明白我到底要干什么。盖房子不是这么盖的，种地更不可能。晚上我回到出租屋，妻子贴心地端来一碗热汤面。这几天她都会去村里看一眼。今天地冰全都打好了。接下来呢？明天开始划线装设备。装什么设备？看着妻子担忧的眼神，我笑了笑，伸手握住她的手。文静，你记不记得前段时间镇上发的那个文件？妻子愣了一下，开始在脑海里回忆关于滨河快速路的全线管理规定。话音刚落，妻子的眼睛猛地亮了一下。我想起来了，全线禁止车辆停放，违者罚款200，扣3分。滨河快速路正好从我们村口穿过，村里以前那条老路也被并入了新的辅路，也就是说，以后村里人再也不能像以前那样把车随便停在路边了。而这次拆迁，村里家家户户第一件事就是买车，一下子多出来几10辆新车。这些车以前可以停路边，以后呢，他们能停到哪里去？想到这，妻子抬起头，不可思议地看着我。你想的没错，我要建的不是房子，是一个停车场。时间转瞬即逝，在村里人嘲讽的目光中，我家那块宅基地彻底变了样。平整光滑的水泥地面上划出了一排排整齐的停车位，场地的入口处安装了崭新的智能道闸，旁边立着一个牌子，上面用红字写着收费标准：临时停车每小时5元，包月停车每月300元，办理年卡可享8折优惠。全村都轰动了，所有人都跑来看热闹。停车场？周阳这脑子被驴踢了吧？在咱们村盖个停车场还收费？他想钱想疯了！谁会花钱在村里停车啊？路边随便一停不香吗？王浩特意开着新车绕到停车场门口，搞得还挺像那么回事嘛。周阳出来啊，我来给你捧个场，给你开个张啊！我没空理他，和妻子在岗亭里调试着电脑系统，看着我平静的侧脸，妻子的心也前所未有的安定了下来。很快新路正式通车了，剪彩仪式热闹非凡。同一时间，一块崭新的警示牌在村口立了起来：快速路管理路段全线禁止停车，违者罚200元记3分。村里人一开始没当回事，吓唬人呢吧？这么多年都这么停，还能真罚款？王浩第一个不信邪，他像往常一样把自己的新车大摇大摆地停在了村口的路边，那个位置视野好，最显眼。他就是要让全村人都看看他的新座驾。下午，他正准备开车去镇上潇洒，走到车前，他傻眼了，一张白色的罚单正牢牢地贴在他的挡风玻璃上。您已违章停车，罚款200，记3分。
不只是他，村里那天所有停在路边的车，无一幸免，全都收到了罚单。这一下，村里直接炸了锅。还真罚呀！这以后车停哪儿啊？我家门口那点地方根本不够停啊！一时间，所有人的车都只能往自家院子里塞。可农村的院子大多堆满了杂物，哪有那么大的空间？挪车倒车刮蹭的声音在村里此起彼伏，整个村子因为停车的问题乱成了一锅粥。晚上，王浩黑着一张脸开车在村里转了好几圈，他家院子里已经被他老婆的电动车和他老爹的3轮车占满了，根本开不进去。村里所有能挤进去的犄角旮旯也都被人抢先占。他烦躁地开着车，不知不觉又绕到了村东头我家停车场。岗亭里，我正悠闲地喝着茶，王浩看着手里的罚单，脸上的肌肉止不住的抽搐。妈的！他把车远远地停在路边，空调开到最大，却怎么也吹不灭心里那股邪火。自己拿着80万，又提了新车，本该是村里最风光的人。现在却像个过街老鼠，连个停车的地方都找不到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村里又有几辆车开了回来。梁子，包个月。好嘞，扫这个码，登记一下车牌号就行。道闸抬起，汽车稳稳当当的开了进去。两人下车路过王浩车边时，下意识的避开了他的目光，快步走了过去。你死哪儿去了？还不回来？烦着呢！王浩深吸一口气，像是要奔赴刑场一样，松开手刹，踩下油门，车子缓缓地挪到了停车场的道闸前。他就那么坐在车里和岗亭里的我对视着。我伸出手指敲了敲窗户，然后指了指旁边那块写着收费标准的牌子，意思很明确，按规矩来。包月300，扫码还是现金？王浩用力从钱包里抽出3张钞票，他多想把这钱直接甩在我的脸上，但他不敢，他只能屈辱地把钱从车窗里递了出去。车牌号录进去了，以后开过来自动抬杆。那根仿佛代表着屈辱的栏杆缓缓升起，王浩一脚油门冲了进去。下车后黑着脸快步往家走去。他发誓今天这个仇他记下了，他一定要让我把吞下去的加倍吐出来。王浩的低头像是一个信号。第二天一早，停车场就迎来了客流高峰。杨子，包个月。周阳，给我办个年卡吧，能便宜多少？杨子，你看咱们两家这关系，小时候我还抱过你呢。婶子，真不是我不给您面子，我这也是小本生意，开了这个口子以后就没法管了。您要是觉得贵可以不停，我不勉强。一番话说的对方哑口无言，只能悻悻地按规矩交了钱。停车场的车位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一个个被填满。母亲和文静也赶过来帮忙。文静负责登记信息收费，母亲则拿着个小本子一遍遍数着停了多少辆车。36、37，儿子，快吃。这几天累坏了吧？是妈不好，之前还误会你，以为你……妈，都过去了，只要我们一家人好好的，比什么都强。1个星期时间，车位几乎全部租了出去，其中大部分都是包月包年。光是这一笔进账就已经覆盖了建造停车场的全部成本，还绰绰有余。而这只是个开始，这是一个可以源源不断产生现金流的生意。只要滨河快速路还在，只要村里还有车，我的停车场就是不可或缺的存在。村里人对我们一家的态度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以前是鄙夷和疏远，现在是羡慕和嫉妒。看着一辆辆车开进去，留下一张张钞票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凭什么？凭什么这个当初最可怜的穷鬼，现在成了最赚钱的人？今天又办了3个包月的，还有10几个临时停车的。老公，你快看，咱们这个月的收入已经快要5万块了。这还只是开始，等以后快速路车流量大了，还会有很多的过路车需要临时停靠，到时候收入会更稳定。真好，感觉像做梦一样。这不是梦，这是我们应得的。不行，我咽不下这口气。凭什么啊？咱们辛辛苦苦盼来的拆迁款，结果倒好，全他妈给周阳送钱去了。他一天啥也不干，就坐在那个小亭子里收钱收到手软。咱们呢，还得天天看他脸色。浩哥说的对，他那个停车场收费也太黑了，1个月300抢钱呢。咱们一个村的，他连个优惠都不给，简直就是钻进钱眼里了。就是仗着有俩臭钱嘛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周阳算个屁！就是有几个臭钱就不知道自己姓什么。叔，你可得替我们做主啊！周阳这小子现在是越来越不把您放在眼里了。他那块地是宅基地，是用来盖房子的。他现在改成停车场，这合规矩吗？咱们能不能去镇上举报他？就说他违规改变土地用途。这个办法可以试试，不过光咱们几个去分量不够。明天把村里所有在他那儿停车的人都召集起来，就说周阳收费太高，咱们要去镇上找个说法。到时候人一多，事情闹大了，上面自然会下来查。只要一查，他这个停车场肯定开不下去。说还是你高，就这么办。他周阳不是牛吗？我倒要看看他拿什么跟我们斗。几个人相视一笑，笑容里充满了阴险和得意。他们仿佛已经看到了停车场被查封，而我再次变回那个落魄穷鬼的场景。第二天一大早，王浩几个人就开始挨家挨户的串门。张大哥，你那车停一天得给周阳多少钱？5块钱1小时，一天下来不得几十块，1个月就是上千啊！李大嫂，我可听说了，他那停车场根本就不合法，宅基地是盖房子的，他拿来收钱，这是违规经营。咱们要是去镇上举报他，到时候停车场一封，咱们不但不用交钱，还能让他把收的钱都吐出来。
可现在不让他干，咱们的车停哪儿啊？大家先别急，咱们先把这个不合理的停车场给弄掉，然后再让村集体出面把那块地重新规划一下，到时候就建成村里的公共停车位，大家免费停，岂不是更好？这番话听起来简直完美无缺，既能打击周阳，又能解决自己的停车问题，还不用花一分钱。越来越多的人被说动了，他们只知道周阳赚了他们的钱，他们要把这些钱用一种正义的方式拿回来。上午10点，村委会大院聚集了黑压压的一大群人，几乎所有办了卡的车主全都到齐了，他们手里甚至还拉起了一条歪歪扭扭的横幅，上面写着抵制高价停车，还我村民利益。张富贵站在台阶上，看着下面群情激愤的村民，嘴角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微笑。乡亲们都静一静，大家的心情我非常理解。周阳这个停车场办的确实不地道，作为乡里乡亲，他不想着为大家服务，反而把大家当成了摇钱树，1个月300块，一年就是3600。这是要把咱们的拆迁款都榨干啊！没错，太黑了，就是抢钱。村长，你可得为我们做主啊！大家放心，这件事我作为村长绝对不会坐视不管。我现在就带大家去镇上反映情况，我们要求立刻查封这个违规停车场，给我们所有村民一个说法。我们跟村长一起去。人群的情绪被彻底点燃，王浩混在人群里看着这一切，脸上露出了得意的笑容。一群人浩浩荡荡地朝着镇子的方向走去，全然不知自己只是别人手中的棋子。他们这是要去干嘛？没事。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随他们去吧。镇大院门口，一大群村民的出现立刻引起了门卫的警觉。你们干什么的？我们是旁边村的村民，我们是来反映问题的。我们村里有人私自改变土地硬土，违规经营，搞得我们民不聊生啊！大家有什么问题，不要堵在门口，可以派几个代表进来谈。刘主任，这件事关系到我们全村几十户人的切身利益。我们每个人都是代表。这样吧，大家先到旁边的接待室稍等一下，我马上去汇报，我们会尽快给大家一个答复。村民们被带到了一个大会议室，王浩正添油加醋地向工作人员讲述着我的罪状。各位乡亲，你们反映的问题镇上非常重视，我们已经决定立刻成立联合调查组，现在调查组就跟你们一起回村去现场进行调查核实，请大家放心，我们一定会给大家一个公正的处理结果。很快，几辆公务车浩浩荡荡地开回了村子。领导您看，就是这里，他就是用这块宅基地建了这个停车场，非法敛财。谁是这里的负责人？我是。我们接到村民举报，说你涉嫌违规改变土地用途，请你配合我们的调查，立刻暂停一切经营活动，把你相关的土地使用证明拿出来给我们看一下。好。领导，停车场已经暂停营业了，那些文件都在我家里，明天上午9点，我会准时带着所有文件去镇上找你们。好，我们等你。不过在你提供文件之前，这里不准再进行任何经营活动，我们会派人监督。张村长，你们村的工作做得很好啊。调查组一走，村民们立刻就炸了锅，他们围住我，像是看怪物一样看着我。周阳，你装什么大尾巴狼？还明天去镇上，你拿得出文件吗你？对，退钱！钱1分都不会退。你们办的是包月和年卡，不是祭祀卡。停车场只是暂停营业，不是永久关闭。等明天调查结束，自然会重新开放。谁要是现在想退卡，可以按照临时停车的标准扣除你们已经停放时间的费用，剩下的才能退给你们。我把规则讲得清清楚楚，那些办了包月的人一算账，发现自己根本退不回几个钱，甚至还要倒贴，一个个都闭上了嘴。他们闹事的初衷是为了省钱，可不是为了亏钱。我不再理会他们，扶着脸色发白的妻子穿过人群，朝着镇上走去。装！我看你明天怎么装！那些刚刚取得胜利的村民们还没来得及高兴太久，就再次陷入了停车的困境。为了一个车位，邻居之间骂得脸红脖子粗，差点动手。村民心里开始犯嘀咕，他们好像把事情搞砸了。杨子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咱们的停车场是不是真的要被封了？那些人也太坏了，这不是要把我们往绝路上逼吗？你明天真的有文件给他们看吗？你们别担心，我从决定建停车场的第一天起，就想到了所有可能发生的情况，包括今天这一幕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独自一人来到了镇里大院，直接找到了刘主任的办公室。王浩和村长张富贵也鬼鬼祟祟地跟了进来。周阳同志，你说你有合法的文件，现在可以拿出来给我们看看了。这是我与村里签订的农村宅基地经营权流转合同。合同约定，我以家庭联产承包的方式获得了该地块未来30年的合法经营权，上面有村里的公章以及镇土地管理处的备案章。李主任拿起合同仔仔细细地看了起来。当他看到合同上那个鲜红的村委会公章和张富贵的签名时，眉头不易察觉地挑了一下。门外的张富贵感觉自己的心脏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给攥住了。他想起来了，几个月前周阳确实拿了一份东西来找他盖章，当时说的是什么地界勘测需要村里出个证明，他看都没看就把章给盖了。难道就是这份东西？他的后背瞬间冒出了一层冷汗。我没理会他们的表情变化，拿出了第二份文件。这是我的个体工商户营业执照，安居停车场，法人周阳，所有手续都是在工商部门依法办理的。李主任接过执照，从纸张到印章仔细看了一遍，完全合规。他的表情也变得微妙起来。
紧接着我又拿出了第3份、第4份文件。这是税务登记证，从营业第1天起，我每一笔收入都依法纳税。这是物价局下发的收费标准批复函，我的定价也在文件允许的合理区间之内。每一份文件都像一枚重磅炸弹投在会议室里。刘主任脸色阴沉地看向门外，张富贵吓得双腿一软，差点没站稳。张富贵，你来解释一下，既然村委会已经同意了土地经营权流转，为什么还要带着村民来举报人家合法经营？你这是在浪费我们行政资源，还是在激化你们村里的矛盾？张富贵的脸瞬间涨成了猪肝色，他张着嘴支支吾吾，还在试图辩解。我不知道，我以为……王浩也彻底傻眼了，他做梦也没想到，我竟然早就完成了这一切布局。他输了，输得一败涂地，体无完肤。周阳同志，经过我们核实，你的所有经营行为全部合法合规，村民举报的情况不属实，你的停车场可以恢复正常营业。对于这次调查给你带来的不便，我们表示歉意。谢谢各位领导，我相信镇上会给我一个公正的结果。说完，我站起身，看了一眼面如死灰的王浩和张富贵，什么也没说，但眼神却充满了无声的轻蔑。我迈开步子，走出了会议室。停车场合法经营的消息像插上了翅膀，第一时间飞回了村里。昨天还跟着王浩去镇上闹事的村民们，一个个都傻眼了。手续都是全的，村长亲自盖的章，真的假的？那我们不是白闹了，还把人给得罪了。王浩这个天杀的，这不是把我们往火坑里推吗？还有村长，他自己盖的章他不知道，这不是明摆着坑我们吗？张富贵和王浩从镇上回来的时候，面对的就是这样一副千夫所指的场面，两个人灰头土脸，连头都不敢抬，狼狈地溜回了家。下午，我带着文静回到了停车场。我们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走到岗亭窗户前，把那张暂停营业的 A4 纸轻轻地撕了下来。那清脆的撕纸声，仿佛是对所有质疑和挑衅的回应。村里人远远地看着这一幕，没有人敢上前，气氛尴尬到了极点。很快，停车的难题再次摆在了所有人面前。村里的路依旧不能停，一辆辆车像没头苍蝇一样在村里转来转去，最后都无可奈何地开到了停车场门口。他们排着队，却没有人敢第一个开进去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终于一个老实巴交的村民扛不住了，他把车窗摇下来，对着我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杨子，那个李大哥，包月的直接开进去就行，系统有记录。他如蒙大赦，连忙把车开了进去。有了第一个就有第二个，一辆辆车默默地开进了停车场。我公事公办，收钱登记。我越是平静，那些村民越是愧疚和难安，他们宁愿我骂他们几句，可我没有。王浩家他老婆的大嗓门又响了起来：“你个废物！现在好了吧？全村人都在背后戳我们家脊梁骨，你让我以后在村里还怎么做人？”王浩抱着头一言不发，他感觉自己的人生在短短1个多月里从天堂跌入了地狱。然而新的问题出现了，停车场在经历了这次风波之后名声大噪，不仅村里人抢着停，一些过路司机、外地游客也发现了这个宝地，每天都处于爆满的状态。我打开地图，看着自家停车场的位置，左边是村路，右边是王浩家的宅基地，最合适的就是王浩家那块地，如果能拿下来，停车场的规模就能直接翻1倍。可我知道这太难了，以我和王浩的关系，他不给我使坏就不错了，怎么可能把地卖给我？这天我正和文静商量着这件事，一阵敲门声突然响起，门外站着的人竟然是王浩。杨子，哥，我能进来跟你聊聊吗？关于我家那块地的事儿。有事吗？杨子，不，周老板，我是来给你赔罪的。不用来这套，有话就说，我时间不多。王浩看我根本不吃这一套，脸上青一阵白一阵，尴尬到了极点。周老板，以前是我不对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是我猪油蒙了心，处处跟你作对，我混蛋，我不是人。说正事。周老板，我想把我家那块地还有房子都卖给你。这句话仿佛抽干了他全身的力气，而我的脸上依旧没有什么表情，仿佛早就料到了这一切。王浩见我毫无反应，连忙解释起来：“我现在在村里是彻底待不下去了，人人都戳我脊梁骨，我那婆娘天天跟我闹，我那80万拆迁款买车花了10几万，前阵子做生意又被人骗了30多万，现在还欠了一屁股债，我实在是走投无路了。”他说的这些我并不意外，一个人的德行撑不起他拥有的财富时，财富很快就会离他而去。所以呢？所以求求你周老板，你发慈悲，把我那块地给收了吧。我知道现在只有你有这个实力，也只有你需要那块地，只要你买了我的地，我马上就带着一家人离开村子，永远不在你面前出现。价格呢？按市价，那块地加上房子怎么也值个70、80万。哼，30万。什么30万？你这不是趁火打劫吗？我那房子盖起来就不止30万。第一，现在是你求我，不是我求你。第二，你的房子对我来说一文不值，我买的是地，房子还是要推平，这又是一笔费用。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当初集体拆迁，你在我背后捅刀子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你是在断我们一家人的活路？我出30万是给你一条活路，你可以选择不要，拿着你的地、你的房子，继续在村里待着，继续被所有人戳脊梁骨，继续被债主追债，或者你也可以选择拿着这30万离开这里，去一个没人认识你的地方，重新开始。
怎么选，你自己决定。我卖。明天上午带上房产地契去镇上办手续，钱我会一次性打给你。第二天，王浩一早便来到房产交易中心，他的眼睛布满血丝，整个人像是被抽走了精气神，苍老了10岁。我请了专业的律师，合同条款清晰明了，没有任何陷阱。当30万的转账短信提示音在王浩手机上响起时，这个曾经不可一世的男人眼眶红了，他什么都没说，只是拿着那份卖掉祖宅的合同，默默地转身离开。王浩一家人离开的第二天，工程队再次浩浩荡荡地开进了村子。这一次，他们的目的地是王浩家的大门。推土机的轰鸣声再次响起，村民们站在远处静静地看着。同样是拆房，同样是推土机，但他们的心情却和上次截然不同。上一次是看笑话，是幸灾乐祸；这一次是敬畏，是胆寒。1个月后，一个崭新的大型停车场拔地而起，村民们静静地看着这一切，他们心中最后那点嫉妒也消失了。母亲和妻子站在人群中，眼眶都有些湿润。他们知道，为了这一天，这个男人承受了多少委屈和压力。现在，他所有的努力终于开花结果。